给大家提供一个小小的线索，因为在他抢走情报的那一刻，我和天狼交过手。现在天狼身上带着和我交手之后留下的伤。一会儿大家在每一个环节当中可以去观察这个人有没有使尽全力，如果他没有，可能是被伤势所影响。既然大家都是特工，力量练习非常非常的足，今天也是给天狼一个震撼。好像小白平时身体练得特别的棒，对不对？没，像俯卧撑啊等等会特别特别厉害。哎，我好想看俯卧撑。俯卧撑啊，还能单手？单手、啊。真的吗？我也代表我们这个团队啊，证明我们不只有脑力，我们体力也可以。对，我们一定是有体力。单手俯卧撑。一个指头，一个指头，好，哦，来，哦，也单手，来，好，你是卧底，稍微有点滑了，你是天狼，你稍微有点滑，确实卧了地了，俯卧撑这个啊。太一般了，太一般了，太一般了，倒立撑，倒立撑。哇！将军，老师，我真的吓到了，发生了什么事？哇哦，他一下就上来了，这么快啊！面不改色，心不跳。